IC 设计大厂联发科召开了线上法说会，第二季的财报表现相当亮眼，也创下14季以来的新高，每股赚了4.58元，也改写7季新高。不过，因为传出美国晶片大厂高通还有华为宣布和解，签订5G 专利协定，未来联发科的华为订单可能会受到冲击。黑色晶片上布满密密麻麻的电子线路，联发科去年领先业界推出 5G 晶片天玑1000之后，声势就一路上涨。美中贸易战所引发的去美化效应之下，让联发科可以说是捡到枪，成功打进华为、OPPO、小米等中国大陆手机供应商，有望在非苹果的手机阵营中称霸。就算面对高通和海思两大晶片厂的双面夹击，联发科还是没在怕。31日法说会公布第二季财报，营收冲上676亿元，写下14季以来新高，税后净利73.1亿，季增25%，EPS 达到4.58元，创下7季新高。We are seeing growing contribution from 5G smartphones, fast charging solutions, and gaming consoles, primarily.TV and other traditional consumer electronics accounted for 20-25% of revenue in the second quarter.值得注意的是，29日高通宣布与华为达成和解，签署 5G 长期专利协定，这意味着高通有机会重新回到华为 5G 晶片的主要供应商，可能会冲击到联发科。联发科的高阶晶片可能会受到冲击，当然中低阶晶片联发科还是可以吃到了，但是这个部分就缺少一点想象力。联发科最好的情形是美国不要解禁美国企业跟联发跟这个华为的往来，但是可以允许一般型的晶片卖给华为，在这样状况之下，是对联发科是最有利的。虽然按照美国目前规定，高通还是不能向华为销售晶片，但未来如果美方解禁，联发科恐将面临更大压力。东森财经新闻李孟山、刘子腾台北报道。